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言。连续大风刮了10天了，海面都是道道破浪，都是10来米的高。来，秀发现一条乌头了，这条乌头可能是大潮派打到礁子上面死掉了，那就不要了哈。哇，你看，这里也有一只，这只够大，1斤左右，都晒了。哇，你看，这里也有，这是一条带鱼啊，带鱼也死掉了，带上都出来了，不新鲜了，就放在这个水坑里喂石头蟹、螺什么的，这是石头蟹。小小的，好贵哦！哇，来，别动！啊！快一点，吃下去。你看，一直吞下去。哇！你看，把整条带鱼都是进去。哇，肚子都鼓的。买来你吃带鱼啊？这只带鱼，我哎呀，还是第一次见。哇，太危险了！吃饱了，好好站路口。来，你看，我刚过来，他的狮子先跟我握手。带上，哇，你看，这里是不是鱼刺啊？只露出了一点点，模糊。啊，把这里刮出来。啊，眼睛瞪得这么大。啊，看它们跑了，这只可以用。带上。你看，这里也有，这只土呆呆的，这里也有带上。来，到别处去找找。哇，这烂够圈的，够美的，够大。哦。我赶到3只石头蟹，一条石头吃掉了，那就带回去给人家吃。还有这条买鲢鱼啊，混战，这种镜头我阿言还是第一次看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，拜拜。